哎呀，哇塞，哇，看看，哎，这个大弟妹，哇，哎，很长时间没有吃这个东西了，哎，你看，有点馋了，多长时间没有吃？多长时间你没有看到我拍这个视频，是吧？哇塞，这个小飞机头，看到了？哎，吃这个带子肉就吃它这一块肉，看没看到？啊，这个地方全部要给它扔掉，这个地方不能吃啊。哎，哇，就吃这一块，哎，回家就是放在这里，来点蒜蓉粉丝，对不对？再喝点小啤酒，老舒服了。你看，哦，这个拉丝，你也吃过吧？如果说你也喜欢吃，给我点个小爱心。